京人民大会堂响起非洲鼓，热情的非洲歌舞炒热中非论坛的气氛。习近平将53个非洲邦交国的代表奉为上宾，继3年前援助非洲600亿美元之后，这一次再送出600亿美元的大礼。会议通过了中非合作论坛北京行动计划，确定了未来3年中非将以实施8大行动为重点。中非领导人在所有重大问题上都达成了重要共识，发出了共同声音。北京峰会取得圆满成功，收获的是沉甸甸的成果。习近平送出大礼成功，外交出击。不过600亿美元的对非援助在大陆内部和海外都引发争议。有数据指出，非洲已经积欠大陆1300亿美元，西方媒体因此质疑大陆对非洲的银弹外交将会加重非洲国家的债务负担。不过大陆外交部驳斥这种说法，把这个非洲债务的问题归咎于中国，这也是没有道理的，也没有根据的。大陆在2009年超越美国，成为非洲最大的贸易伙伴，近年更借着一带一路在海外大展身手，而美国不甘示弱，美国国会正在设法通过一项600亿美元的法案，投资海外基础建设，以反制大陆在全球日益增长的影响力。记者戴绿吴奎言北京报道。